忽然觉得时光过得好快。红尘路上走走停停，叶子绿了又黄，花谢了又开，心事浓了又淡，一些事已忘记，一些人又被记起，就像花开花落一样自然。人生就是一次旅行，相遇的转经筒上总会有遇见，总会有别离。每一次初逢的美丽犹如一束花开，记忆里总有那么一朵花，一站成海，时光里总有那么一段情，绿树成荫，掌心的记忆里隔着春风细雨，让时光停在某一刻，借光阴之手保存着你今年的微笑。每一个与生命交集的人都是来让我们变成一个有温度的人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